你知道吗？这是一款特别有趣又实用的 AI 工具，它可以在照片或者视频当中一键人脸置换，整体工具在线使用，无需下载，无需安装，不需要登录，没有广告，直接网页版操作，生成的作品并且没有任何水印，随便下载。相关的软件已经给大家打包好，放入网盘，有需要的朋友评论区3年后私信我，后台自动掉落。AI 工具同时支持图片和视频一键换脸 ，AI 极速处理，几秒钟就能生成超逼真的效果，光线、角度都显得自然又流畅。不管是照片、短视频还是动态的图片、表情包，全部支持，并且可以精准的识别替换面孔，生成速度飞快，还支持多人换脸。使用的方法超级简单，我们只需要上传我们的原视频素材，再上传我们目标人脸的图片，点击开始换脸 ，AI 开始工作。稍等片刻，生成好的视频我们可以在线观看，也可以直接点击下载按钮，下载到我们本地使用。整体操作特别简单，对小特别友好。相关的工具就给大家演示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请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关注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